北极狐睡意正酣，把音量调大，甚至听到了打鼾的声音。一只通体雪白的北极狐睡得更沉，外面刮起狂风，浑身灰色的雄狐瞬间惊醒，雌狐也被扰醒。他看向伴侣，并无不妥，又重新睡下。雄狐不然，他生性警惕，他倒要看看发生了什么事。这个由岩石构成的洞穴透出一部分微光，北极狐不仅通过嗅觉寻找食物，它们还能分辨出不同动物的气味差异。雄狐放心不下，他要一探究竟。每年2月，北极狐开始为下一代做准备，但这对情侣已超前完成任务。在洞穴待了太长时间，该出来透透气了。无论年龄多大的北极狐，都不会遗忘幼时的游戏乐趣。尽管北极的气温仍然低于零下20度，但北极狐的毛发是双层结构，它们的外层真毛40%是中空的，内层为密集的绒毛，相当于人在内部穿了一层马甲，外面一身毛皮大衣，不仅保暖，又不会出现过热现象。有意思的是，这对北极狐的毛色一黑一白。资料显示，它们的毛色变化不受温度直接控制，而是由日照时间长短触发。也就是说，雄性在外干活的时间长，长时光照锁死了换毛模式。看来雄性在哪里混都不容易啊。不过还有另一种说法，这只雄狐可能是外来的格陵兰亚种。那个岛上的狐狸一般在雾天生存，为了隐蔽性更强，它们换毛的时间延迟得更久，甚至不换毛。另外，北极狐是唯一足垫被毛覆盖的犬科动物。再看狗，脚底光秃秃的，自身优势在牛逼，经常挨饿一样翘辫子。北极狐的身体像一台精密捕鼠机器，能探测到雪下1.2米深处的活动声波，精准计算旅鼠的位置误差，一般不超过5厘米。侧耳倾听10秒就能锁定鼠类的挖洞点。当然，这只是科学研究得出的结果。这位不是失败了吗？北极狐也会分工捕猎，一只负责监听，另一只负责捣乱。北极狐夫妇又开始了甜蜜的互动时间，但一只单身狗看什么？